英语已经不算是在英语国家已经不算是一项技术了。新加坡考虑过，然后马耳他考虑过，然后那个英国考虑过，爱尔兰考虑过，美国我也考虑过，基本上几个大国我全都看过一遍了。温哥华幸福感的第3个来源就是工作节奏。其实我个人感觉欧洲也比这边要忙一些，换一种生活方式可能适合移民，本着捞个钱就回去的就不太适合来这边。反正我接触的朋友，大多数给我感觉是不太适合移民。听到我这个描述，有很多人就被劝退了。这些你学英语难道不就是为了主要跟老外交流吗？然后作为文科生，很难有优势。瑶瑶你好，就是不要笑场，不要笑场。能先简单的介绍一下你自己吗？简单介绍简单介绍新移民，然后原先在北京，然后本专业的话，其实之前在国内学的英语。那你国内是做什么工作的呀？不算是在国内工作，之前就是在国内读的书，然后在北京长大，基本上没出过北京。但是工作之后，大概就是处于全球浪的这种状态。之前在欧洲工作过，大概有3年，然后我有一个姐姐在新加坡，然后又去新加坡晃了2年多吧，然后对，疫情前18、19年的时候打算移民到加拿大这边，然后就开始漫长的办理过程。为什么想到要出国呢？就是想换个生活方式啊，开阔下眼界啊，还是主要是换个生活方式吧，而且就是北京物价好高，北京的房价太高了。当时也觉得这种老北京的市井气息有点腻了，就想换到。对，因为整个就是在我工作之前从来没有离开过北京，是这样。那你移民的过程顺利吗？也没法说，因为对，除了疫情倒是其他的倒是都 OK， 但是就是疫情，然后暑假，然后就拖到年底，然后拖到转过年。那你当时为什么就是说，就是来加拿大，就是因为你女朋友在这边，现在这边，还是说你没有？就是当时我考虑的国家可多了。对，是吗？都考虑过哪些国家？新加坡考虑过，然后马耳他考虑过，然后那个英国考虑过，爱尔兰考虑过，美国我也考虑过，澳大利亚、新西兰、加拿大，基本上几个大国我全都看过一遍了。那你有没有考虑过这个移民欧洲啊？就比如德国啊？当时在我的个人观察看起来，欧洲基本上就是要不然你就是 STEM， 就是科学、数学、工科这帮人，你可能有机会留在那儿。然后还有一部分呢，大概就是投资，你可以留在那儿。是整个欧洲吗？还是就是主要的几个大国吧，德国、法国，然后像马耳他这种，包括英国这种英语国家，很多也是这样。然后作为文科生，很难有优势。当时是加拿大，然后英国、爱尔兰也有，但是英国、爱尔兰都需要高管，然后就是属于高管代表那种。我当时要是还在凯撒，说不定还有这个机会，但是当时已经不在了嘛。然后就是这个机会估计是没有办法达成，然后就是这样。我最开始想的是按照我之前师姐的那样的套路，就是技术移民，但是发现英语已经不算是在英语国家已经不算是一项技术了，所以就是这条路基本上很早就 pass 掉了。对，然后投资当时就是因为疫情的原因嘛，如果要不是疫情，我也有可能会按投资搞个什么小生意，然后过来也说不定。当时你这个英语，既然是研究生毕业的话，英语应该很好。那你当时雅思是考多少分？当时雅思，他们当时就是中介跟我咨询的时候说，英语雅思考得越高越好。然后我当时很担心自己过不了。因为你考的是移民类的雅思，对吧？对，考 G 类，但是我传统上认知，我更多知道的是 A 类，就是我觉得它可能会很难。所以最后然后我就觉得可能一次过不了，然后发现一次过了。然后本来中介说你要不要再考一下，我说不了。再提高一下。对，他说你要可以再考一考，考个8或者什么的，还可以更容易。我说那现在有多少可能，就是你们有多少把握给我办下来？他说那现在也已经8、9不离十。我说8、9不离十，那就这样了。那你的月考多少分？总分是7嘛。然后我个人就是在写作跟口语上面会差一些，然后听力跟阅读会强一些，所以听力阅读是7.5，写作跟口语是6.5。挺厉害的。
那你现在这边工作做什么呢？就是在你来加拿大之后是什么样的公司？我在温哥华这边华人目前是一个华人企业，叫易管家，然后主要是做房屋相关的周边产业，其实我们都做。然后要适应的地方就是之前在国内，包括欧洲其实还好，但是其实我个人感觉欧洲也比这边要忙一些。就是国内的话，基本上是一天差不多要保持像一个账号要更8条左右，这样的话才跟得上节奏。不然的话，就是你就会淹没在竞品的这个消息的茫茫大海里。对，然后在这边的话，基本上大家都很克制，一天就是1条。我个人认为，继物价和房价之外的温哥华幸福感的第3个来源就是工作节奏。国内那边的话，基本上长期都会有人在线，然后很多单位给我的感觉就是所有事情都是突发，都是紧急的。不是看行业性质。也不完全是吧，反正市场方面很多工作在国内都是属于什么事情都是紧急，就是微信联系。对对，在这边的话就相对会更轻松。但是反正我个人接触到的问到我的人，听到我这个描述，有很多人就被劝退了。因为很多人想的都是我在国外工作几年，然后回来之后就可以在北京市中心买个别墅，其实不是这样的。对，我之前其实也有拍过视频说过这个事儿，就很多人觉得就是来这个加拿大能就是赚大钱，其实如果你想赚大钱呢，你在北京也能赚大钱，不一定非得来加拿大赚大钱，对吗？反正我接触的朋友大多数给我感觉是不太适合移民。虽然他们经常会问一些问题，但是给我的感觉是不太适合移民。就是很多人会，当然也有可能是因为我个人工作能力比较有限吧，但是很多人问到我了，给我的感觉都是觉得好像出来之后可以挣很多钱的这个样子。但是其实如果要是在国内，你本身是我个人觉得如果你本身在北上广有一份在当地还算比较体面的工作，你会发现出来之后并没有多挣。你生活的改善给我的感觉就是，因为我现在拿的工作虽然具体数目不方便透露，但是跟之前在国内是差不多的，但是整体感觉生活要更舒适一些。你觉得什么样的人更适合移民加拿大呢？就是更适应这里边的生活呢？换一种生活方式可能适合移民，本着捞个钱就回去的就不太适合来这边。就是创业或者开企业可能是另说，但是单纯靠工资，北上广跟国际接轨。因为很多之前问过我的一类就是像我刚才说的，就是很多人会觉得出来就会赚大钱，然后还有一类人就是会觉得英语国家不需要说英语的人。不需要说英语。对，就是我也不知道这个想法怎么产生的，反正就是很多人会问，学英语的人是不可能去英语国家的，因为人家不需要说英语。我觉得很奇妙这个事情，你学英语难道不就是为了主要跟老外交流吗？他可能觉得是不是都会说英语，就是很多人会觉得没有用武之地吧，但是其实这个不是这样，就是有很多事情还是可以做的。对，除了像我自己市场这种工作，包括一些文职类的一些岗位，虽然可能你觉得就是没有太多优势，但是其实还是有这种岗位你还是可以做的。包括有一些执照啊之类的，到这边你考个执照或者什么之类的，像翻译的，然后什么医生助理啊，什么乱七八糟的各种执照都可以考，机会还是很多。但是机会多并不等于赚大钱，还是那句话，只是比较舒服的一个生活环境。那中国有没有你那像北京有没有你不舍得的地方？硬说的话，可能淘宝吧，是比较不舍的，因为淘宝上有很多东西真便宜。我属于那种比较喜欢鼓捣电脑、手机这种东西的，就是这种配件在这边很贵，有的时候会去买东西的时候就会想，哎呀，国内的淘宝。如果要是后来想到这边来的吧，我觉得2条，一个就是来这边的话，可能生活用品不用带太多。对，因为就是好歹是个文明国家，然后生活用品类的东西都可以买得到吧，就是包括我锅碗瓢盆，然后包括可能还有人会带，就是锅碗瓢盆是主要的吧，然后可能还有人会带一些粮食之类的。粮食主要什么？带米吗？米面，我还见过带挂面、馒头这种东西，就是整得自己像逃难一样，这个不太妥。然后还有一个
就生活用品就是不用带太多，就是意义不大。包括这边有一些生活用品其实还是蛮便宜的，就是像 Dollarama 这种店很便宜，锅碗瓢盆都可以极低的价格买得到，就是跟国内差不太多。我也带过一堆锅过来。对对，没有用的。然后数码产品我觉得可以多背一些，数码产品指的什么？数据线啊什么之类的，然后手机壳啊，然后膜啊这种东西。因为像这边数据线都好贵的，就是直接把国内10块人民币在这边换给你标个10加币还算便宜的，可能还要再乘3，然后就折合30人民币就100-200，就比较坑吧。岁月静好，环看静香，我继续与你分享加拿大实用信息和移民心得。那我在北美等你，我们下期见啦！